这次行程搭乘星宇航空到吉隆坡，再转机到兰卡威。第一次搭星宇，对机上的餐饮服务留下了不错的印象。转机到兰卡威已经是晚上了。这是这几天的交通工具，用 Klook 预约，直接在机场取车。取了车后，肚子饿扁的两人直奔瓜的炒海鲜。作为我们兰卡威的第一餐，真的相当美味，值得推荐。吃饱喝足后，入住 CP 值很好的 Bayview Hotel。一觉醒来，映入眼帘的是 Bayview Hotel 窗外的美景。今天要参加 Jet Ski 跳岛行程，一大早来到最热门的海滩真南海滩，在大路旁边的 Bella Restaurant 享用早餐。吃饱后到真南海滩上集合，原地做了简短说明与教学后，准备出发，把油门催到底。随身贵重物品可以收在防水袋中，放在摩托车内，不怕遗失哦。下水后先练习操作并熟悉导游的指挥手势。这是我们的导游 Mr. Wan。 出发跳岛喽！刚开始当然要装一下矜持有礼貌的前进。进入状况后就不用客气了，拿出台湾人摩托车王国的气魄，油门催到底，更能享受乘风破浪的快感。这个行程是前一天才在 Klook 上面买的，很幸运只有我们这组抱团，所以就变成1对1的专属行程了。抵达第一个景点孕妇岛。孕妇岛是兰卡威最大的离岛，岛上有个充满传奇故事的孕妇湖，相传喝下湖水的女性就能顺利怀孕。入口处要收门票5元马币，但2024年12月起似乎要涨价了。接着步行大约5分钟的林道，就会抵达孕妇湖了。这是一个少见的小岛上的内陆湖，湖水平静，适合游泳，也可以划船。湖光山色，美不胜收。据传山形很像一位仰躺的孕妇，看出来了吗？看不出来，一定是我的想象力不够丰富。既然来了，当然也要下水体验一番。因为是淡水湖，所以不像海里游泳那么有浮力，脚是碰不到地的，所以不会游泳的人要谨慎一点了。风景宜人，但开放游泳的水域实在很小，有点可惜。传说中喝了湖水就能怀孕，但导游提醒我们不要轻易尝试，并不是担心我们莫名其妙怀孕了会很困扰，而是因为这边上厕所要另外收费，所以大部分游客都是趁游泳的时候顺便解决了。跳岛行程在这里只停留30分钟左右，真的只是过水而已。不过孕妇湖是值得花更多时间的，例如丽江区探索湖的比方等等。孕妇岛拜拜，我们要前往下个景点了。接着来到孕妇岛附近的一处峡湾，这里的特色是可以制造洪亮的回音。导游也交棒了，请他来帮忙示范一下。Hello! Wow, so cool! You can try it. Hello! 既然是过年期间，当然少不了新年贺词了。新年快乐！接下来，导游带我们观赏这里特殊的地质景观。孕妇岛这一区是兰卡威3大地质公园之一。我们3天的时间刚好安排1天参观一个地质公园。这里地质的主要组成是大理石，常年经过海水的侵蚀而形成像钟乳石的峭壁。
整个景观非常特别又很壮观，让我们留下深刻的印象。下一个景点是老鹰喂食秀，兰卡威的老鹰特多，种类也五花八门。这里的地标就是一只大老鹰，地名 Langkawi 的 Long 也是取自老鹰的意思，可见老鹰在本地有多么崇高的地位。跳岛型的最后一个景点，到无人小岛秘境沙滩游泳，海水平静且清透，相当赏心悦目。不过没有鱼群、珊瑚，让人有点寂寞啊。不免俗，当然还是要下海泡一泡水，顺便跟大自然做做水分交流，促进循环。虽然是无人岛，但却有猴子，东西可要小心收好。结束4个小时的行程，回到沙滩大概是下午1点。错过用餐时间，餐厅都关了，只能先到 KFC 应急，然后到附近的文青咖啡店 3PM Cafe 吃点心。虽然没有特别推荐，但如果天气很热，也适合来休息一下。傍晚来到特门永夜市，要在这里收集今天的晚餐。带着美食到海景第1排享用。晚餐后在海滩附近闲晃，体验一下海岛风情。到这里结束了充实的一天。今天要去天空之桥搭缆车，路程较远，我们选在半路上吃早餐。这家 Nasi Dagang Pot Malao 是蛮有名的马来料理餐厅，地处农村区域，风景也很漂亮。我们主餐吃了鱼肉跟鸡肉咖喱，还点了一些叫不出名字的马来小吃。吃饱喝足后继续前进。停好车后，从 Oriental Village 的入口走进去，马上就会看到排队买缆车票的人潮了。我们来得早，而且先在 K 路上面买好票了，所以没什么等待，就坐上缆车了。缆车分成2段，第1段主要在爬升，第2段比较水平移动，通往天空之桥。这边有360度的观景台，可惜今天能见度不佳。空气清晰时，应该能看到包括孕妇岛的众多离岛。从缆车站穿过一段林道，然后跟旁边的庞克头猕猴大眼瞪小眼后，就会抵达天空之桥了。这里也是兰卡威3个地质公园之一 ，Machinchang Cambrian Geoforest Park。这个地质公园的特色是由 5.5 亿年的古老岩层组成。还记得 Langkawi 的 Long 是取自于老鹰吗？ Kawi 则是岩石的意思，这象征着岩层也是兰卡威的代表之一。这座马星昌山同时也是兰卡威的第2高峰。天空之桥全长125公尺。中间有透明玻璃地板，下小心脏的游客。
就这样一路走到尾端，终点的顶棚是蝙蝠造型的。接着我们到了同个园区内的 3D 美术馆。园区还有其他几个地方可以玩，不过只有这个馆比较推荐。这里的 3D 很丰富，而且做得很逼真。我们在这里停留了1个小时，仿佛经历了各种奇幻冒险一样。没有学到教训的2个人又错过了午餐时间，还好这次上天派了这台餐车来解救我们。Hafiz Rajak 卖当地小吃，饭、面、点心都有，味道还不错哟。离开天空之桥后，回到兰卡威的地标老鹰广场。还记得我们 Bayview Hotel 的 Bayview 吗？如果你的视力够好的话，应该也还是看不到原来这只老鹰就在远处跟我们对望。老鹰对兰卡威有多大的象征意义不用再赘述了，就直接欣赏它的英姿吧。没照这张照片就等于没有来过兰卡威了哟。今天是除夕，我们想吃年夜饭的餐厅不是爆满就是没开，无奈之下选择了这间 Ocean Village Seafood。就这样在大鱼大肉中结束了今天的行程。今天早餐吃饭店附近的 Roti Canai。每天都有不一样的食物可以享用，还蛮开心的。今天来到第3个地质公园 Killing Geoforest Park， 这个公园的特色是红树林及其生态。搭船的码头在北端的 Tanjong Rhu。这里可以欣赏兰卡威著名的喀斯特地形，从出海口出发逆行驶入支流，深入这个独特的红树林地质公园。开船的阿北还能兼任英文导游，真是深藏不露啊！中途会停靠蝙蝠洞。这是一个常见的钟乳石洞被蝙蝠占领为家的故事。洞穴不大，全程大概10分钟就走完了。接下来也有老鹰喂食秀，沿途介绍红树林对兰卡威生态地质的重要性。但不用功的小朋友像我用眼睛多欣赏就很够了。行程结束前会到水上餐厅用餐，但餐点的内容我只能说声抱歉了。吃的事情是很严肃的，当然不能这样就算了。于是我们回到 Tanjong Rhu 海边的餐厅，重新喂饱我们的肚子跟眼睛。午饭后到附近的地质博物馆晃晃，看起来很像很好学吗？其实主要是很热，进来吹吹冷气啦。下个景点是黑沙滩，这里的沙滩会散布黑色沙粒，营造特殊的光泽。黑色沙粒可能是由其他矿物沉积而成，不过这个沙滩不能游泳，只能来看看风景。
接着来到手工艺品中心，腹地广大，有卖传统衣物、用品、小吃等等，还有一间博物馆展览历史文物。顺着公路一路向西来到 Sandy Falls Beach， 这是比较算是秘境的小海滩。最意外的是碰上这只大蜥蜴，刚才在博物馆看过的标本竟然活生生的在眼前爬啊爬，超好笑。傍晚想回到 Tanjong， 但半路被这家螃蟹餐厅给拐走了。料多味美，很实在，值得推荐。本来计划到海滩上看夕阳的，但不敌螃蟹的吸引力而错过太阳下山的时分。不过夕阳余晖让我们至少没有白跑一趟。晚上回刮洗衣服，感谢人美心善的当地人帮助。最后一天早餐，选择吃这家往机场半路上的 Roti Canai。这家 Roti Canai 的外形感觉比较潮，不过味道跟传统的一样好吃哟。到机场后搭乘 AirAsia 去槟城。拜拜兰卡威，期待接下来的槟城之旅。